接着来到我们抗疫第一线的现场了。刚刚看到是欧洲的状况不太妙，英国单日呢确实他们的 COVID-19 确诊突破5万例了，这是7月以来的首见。英国首相呢拒绝恢复任何的防疫措施，所以我们今天邀请到是旅英媒体人彭志宇来到我们现场。而关于英国最新状况，马上请教志宇。好，大家来关心到目前英国的最新疫情状况。同样从确诊数字大家来看起，目前在英国的单日新增确诊数来到了44985人，但是相对来说，重症数还有死亡人数都是维持在一个低档的状况。但是如果我们从过去1个礼拜来做比较的话，的确在英国的确诊数字每天都维持在4万多，甚至到5万人之间哦。这样子快速飞涨的确诊数字，的确让很多的专家都非常担心说，马上秋冬季节要来了，这样子的状况会不会导致再度封城，甚至再席卷英国的疫情风暴呢？尤其这个数字呢，跟欧洲邻近的国家来做比较的话，都是名列前茅，明显偏高的。所以现在呢，有更多的单位来检讨英国的防疫措施到底足不足够。我们先从数据的比较上来看到的是英国的疫情状况。我们把过去3个月还有跟这个去年秋冬季节10月、11月、12月3个月的这个确诊数字来做比较的话，可以发现到，的确在过去3个月来说，现在疫情的确诊数字慢慢的追上了去年秋冬旺季的水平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从重症数还有死亡人数来做比较的话，则是相对来说缓和许多，低了许多，主要就还是跟所谓的疫苗接种率提高有关系。尤其现在英国的各个地区的疫苗接种率大致上完全接种的都维持在80%上下了。那我们来看到，其实现在英国的防疫措施到底是什么呢？其实我们可以从 Plan A 跟 Plan B 来做这个分析。Plan A 就是目前英国政府的最新防疫措施哦，基本上还是朝推广疫苗这个方向走。他们现在有什么措施呢？包括提供加强剂给50岁以上的族群，还有如果你今天本身是要服务一些老年人的机构的话，这些族群、这些工作人员也都可以来接种第3剂的加强剂。还有他们把这个接种疫苗的年龄层也在扩大，现在开放到12岁到15岁那样的族群也都可以来接种疫苗，所以希望扩大疫苗接种率来战胜这个冬天。所以说，目前英国首相鲍里斯·约翰逊最新的说法是认为说，使用疫苗就是我们接下来度过这个冬天的最好方法，他是这样说的。但是这样的说法让很多的公卫专家都是没有办法认同，因为他们认为说，的确疫苗是个好方法，但是不够好。甚至呢，现在 Plan B 也都被拿出来讨论，要不要来重新实施，尤其是在英格兰地区哦。我们来看到什么叫 Plan B。Plan B 其实跟之前台湾的防疫状况有点类似，就是如果第一个你在大众捷运、还有大众交通工具上，以及在店里头的话，你都是必须要强制戴上口罩的。另外呢，还有希望说大家在家上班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 work from home。甚至呢，如果你在今天进入到一些大型的公众场合还有活动的话，都是必须出示你的疫苗护照，这就是 Plan B 的内容。所以现在很多专家都认为说，现在秋冬在即，赶快把 Plan B 拿出来实施，拿出来使用吧。但这个部分，英国政府还是认定说还没有到这个实施 Plan B 的时间点，他们希望可以延长开放，越长越好，因为他们认清到疫情并没有糟糕到要使用 Plan B。 但是其实现在专家的想法是认为说，应该要防范未然，赶快透过 Plan B 把这疫情开始病毒断裂，才有办法呢度过接下来的秋冬季节。而这个话题在英国也引发了广泛的讨论。而现在还有专家是说，这个疫情再度来袭，跟所谓的开学啦，还有秋冬气候变冷是有关系。所以现在英国校园有任何防疫措施吗？那至于自己又是如何来防疫呢？继续请教志宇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到这个校园的防疫状况啊，的确，其实基本上来说的话，在7月19号这一天，英国自由日开放之后，你到校园里头，基本上就可以不用戴上口罩了。但是我自己的观察是似乎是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。因为进入到校园里头，基本上
在学校政策的方面，还是高度的推荐你进到室内都要戴上口罩。尤其呢，如果你在今天比较小的讨论课的话，基本上教授还是会希望，因为大家可能需要讲话，而且靠的距离是比较近一点的，都还是希望大家可以把口罩给戴上，会比较安全一点。但是其实以我个人经验来说，基本上大家进到校园里头都还是乖乖的配合，会把这个相关的防护措施给做好，像是戴上口罩等等。反正我个人比较紧张的还是像是在地铁上一些密闭空间，因为毕竟人跟人的距离实在太过接近了。虽然说在所谓的通勤时间，大家还是有自主意识的把口罩给戴上，但是其实基本上到了一些非尖峰时刻，戴的人就比较少了。而且呢，其实以过去1-2个礼拜来观察，我自己的感觉啦，是觉得说好像咳嗽的人变多了，因为你时不时会听到一些，因为毕竟天气转凉了嘛，会有一些咳嗽的声音。当然，听到这个声音也会特别的提高警觉，所以可能外出的话都会把口罩给戴紧，而且频频的使用干洗手，就是希望可以避免而且降低自己被感染的机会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